我们这次拍我和我的家乡，其实讲的也是就是一个以前的这个老师啊，这个回去寻找他就是最后一刻的那个记忆，所以我觉得让这些孩子来唱我们的电影的这个主题歌，我觉得是非常非常就是契合，非常合适的。Hello， 嗨，小朋友好。Hello。啊，我问你们一个，《春光灿烂猪八戒》看过吗？太伤人了，这个以前都说小时候看过，现在都是我妈看过。真哥哥，我们一起来练声吧。一起来要怎么样，丁字步吗？来，我们告诉徐老师，那个丁字步是男生站的还是女生站的？女生。那男生那把子好吗？这样可以吗？放下去。上上上上。把肚子收起来，肚子收起来。我已经收起来了。抬头挺胸。OK。哎，手放在后面。全靠美貌在唱。那我跟你们说一下，就是唱歌最重要的其实就是感情。你们去想，你们面对的一个小朋友，啊，这个小朋友脸上在流眼泪，你们是去帮助他，然后轻轻地捧起你的脸，然后为你把眼泪擦干。如果你是带着这样的一个画面去唱，我相信你们肯定可以唱得很好，啊。我觉得这些孩子他们的未来会很不一样，所以我一直认为其实戏剧也好或者是歌唱也好，这个是你发现自己的一把钥匙，你找到自己的一种热爱，我觉得这个就是你人生的一种支点，在我们自己原有的原生的这个土地上，这才是真正的我觉得叫做脱贫攻坚呢。